大家好，我是大叔 Pizza。 在我的小小频道里面，就当中有一个系列是介绍蒙战的英雄的，咁有幸得到各位嘅爱戴啦，咁就收过几位观众留言咧，就想睇其他英雄嘅介绍喎，咁所以咧今日就嚟一个投票俾大家选下，下一个想睇嘅英雄，咁候选名单包括艾拉斯卓、兰迪乌斯、尤利亚、雷加尔、索尼亚，咁就一共有五位啦。投票方法好简单嘅，直接留言就 OK 噶啦，咁只能够选一个。投票时间由而家开始至到3月16日嘅23:59，然之后 Pizza 咧就会喺3月21日咧就出票数最高嘅英雄嗰条片啦，咁就期待你嘅一票啊，拜拜。楽しかったな。俺たちの友情が深まった。そんな気がするな。揺るがない信念を抱いてここまで来た。私と一緒にいれば何も恐れることはありませんよ。閣下と信仰を深められることは私にとって無常の喜び。